么快，我还没有做好心理准备呢。听说你写了一篇论文，几千个字来着2300个字啊！我作证，他刚刚还在删删改改。你们消息太灵通了，来吧，我开始了。世界上唱歌最可爱，跳舞最可爱，装酷最可爱，呼吸也是最可爱的。百心语女士生日快乐！这么快就交了？按照惯例，先夸夸你今天舞台特别特别棒，人也特别特别漂亮，舞美。舞美也很有想法，总之是一场超棒的小人生喽。想到在定制前几天，你一直和我说你不知道该怎么写信，还问我该怎么办的时候，2周过去，角色互换，现在轮到我犯愁喽。其实上周我会经常在 B 站上看关于我们的一切，还看了好几个 UP 主瑞我们的念信。还挺有意思的。怎么了 ？UP 主在台下。听别人剖析我们念信时的每一句话、每一个小动作，我有时候也会去回忆自己当时到底是什么想法。好神奇！听完他们的分析后，居然会有一种被洗脑的自我攻略感。原来我这么有手段啊！夸上自己啦。原来你那么爱推拉呀！原来是我们俩都早就沦陷了一次又一次啊！好长呢，抓紧时间啊！等一下，有节奏点。不该打断的时候别打断，该打断的时候再打断啊。但是之后就会陷入很长时间的说不出来的复杂情绪中。你总是说我，没事。好，重新说。你总是说，我特别会说，觉得自己说不过我，但是其实我真的是一个。遇到正经事嘴就很笨的人，每一次。那我们遇到的都是不正经的事啊。不是啊，平时就是开玩笑的时候，我就会比较会说，然后一正经的时候就不知道该怎么说了。每次听完你给我念信，都有好多想对你说的，但是一轮到我开口了，就突然变成了哑巴。现在在这里，我想为南红 MVP 臭企鹅女士说2句。百心语，你说的对。不过其实我也很惊讶自己的转变。一开始我对于我们之间的感情确实特别小心翼翼，我总是以为只要自己做好一切就可以维系好一段感情。但是年初有一次，你突然在微信上和我说：“宝宝，就算你做的不好。”嘘，礼貌用语。有人骂你的，你也会有人爱你的。稍等一下，不好意思，有点节奏，从宝宝那句开始。宝宝，就算你做的不好，有人骂你，但也会有人爱你的。你说很心疼我，想想都要流眼泪了。当时我在剧场忙着排全员曲，在化妆，一拿到手机一看，都给我看懵了。我吓得赶紧问你，我是不是又挨骂了？刚想问战场在哪儿，战况如何，天理何在？不是，然后你和我说了好多。你说我好像很怕别人不满意，说我真的很努力，要我多点自信，多心疼自己，多爱自己，少一点压力。爱我的人也不会想看到我这么辛苦。你告诉我，其实这样的我也会让你很没有安全感。
你希望我可以把你当做真正可以倾诉的对象，让我不用在意自己的形象在你心里完不完美，你想看到真正的我，并且很开心我这2天会有自己的脾气了。其实当时听完你说这些话的时候，心里有点酸酸的，但是又觉得暖暖的。居然有人会很认真告诉我，他心疼我的努力，爱我的好，也爱我的脾气，告诉我要更爱自己多一点。之后也会一次一次告诉我，看到我讨好的样子很心疼，会难过。和我最好的时候相处起来，我也是很大小姐的，也不会觉得这样的我讨厌。每次想到你说到这些，我都会想起第一次你站在我身边给我念信，抬起我的下巴和我说，以后都要把头抬得高高的。原来真正的喜欢不只是无时无刻觉得一个人很可爱，他还是心疼，是接纳。在你的喜欢里，我慢慢的学会了怎么去爱别人和爱自己。所以今年的我有变得更好吗？那你觉得你今年变得更好了吗？我觉得每一年都很好。好，今年因为工作，我们有了好多时间可以在一起。虽然工作忙的都快把我们压垮了，但是能够和你在一块儿，我就会觉得很开心。我们可以一起出门吃饭，吃完再一起散步回家，看路边的小狗开会，看今天的晚霞是不是粉红色，看天上的月亮怎么又变圆了，看你看向我的眼神里是不是开心的。在你身边，我能够很明显地感受到你的喜怒哀乐，让我觉得非常有安全感。哦，对了，白星宇，其实你的情绪和喜好像小狗的尾巴，一点都藏不住。小狗确实有让人安心的神奇魔力，在你身边吃饭会变得很有胃口，晚上放下手机就可以睡着，一点都不会失眠（括号吵架除外）。难怪研究表明，狗狗和主人只要对视几分钟，双方体内催产素水平都会上升呢。今年我们一起创造出好多美好的回忆，那就说说没说过的吧。关于我们双巡的回忆，对于这次专属于我们的活动，我们2个人都非常期待和重视。于是，在演出前夜也默契的双失眠。但是第2天看到那一片属于我们的紫色，突然所有的紧张都消散了。只想享受这段和你只被祝福的时光。我想很多年后我都会一直怀念。我们结束一起逗粉丝时，问你好不好玩。舞台光和紫色的荧光棒交相辉映，你开心的捂着嘴，点头说好玩的笑，真的好漂亮啊！会怀念每一个我们双人舞台落幕时看向对方亮亮的眼睛，你的眼睛里和世界里只有我的样子。会怀念月光下你穿着婚纱一步一步走向我时，莫名其妙鼻子的发酸。会怀念我们看着粉丝给我们剪的视频，听着 BGM 像晴天像雨天，我们跟着音乐不停对着对方唱着那句唯一记得的副歌，歌词开头4个字。人活着不就是为了几个瞬间吗？原来这些属于我们的瞬间，我们的美好，不知不觉在我心里早已经成了永恒了。和你表演过太多甜蜜的舞台，其实经常想和你表演一些 BE 的。因为我经常会刷到要灵活去避衬，说你有烂桃花那就去追星，说你有口舌那你就去玩剧本杀。所以我时常在想，是不是我们多演几次结局不好的剧情，就可以换来一个好的结局呢？后来我又经常刷到一句话，叫做“爱是天时地利的迷信”。这个时候我才发现，原来我在开始每一次许愿里都有你的时候，就注定会成为这场迷信里最虔诚的信徒。
这次说不知道自己该怎么写信，其实和上次说的完全不一样。上次是担心能不能把自己的喜欢和我们之间的点滴用最合适的语言描述清楚，但是这次是担心自己说的每一句话会不会又变成蝴蝶效应的正吃。今年的我们变得格外小心和敏感，越来越多以我们为原型搭建的戏台，让我们无数次被迫卷进各种大大小小没有硝烟的纷争。批判的判官换了一位又一位，凑热闹的看客换了一批又一批，戏台上也会不停上演别的戏码，可是好像最后只有风暴中心会留下一道又一道难愈合的疤。每次心里憋得真的好难受，想告诉你真的特别特别好，打开聊天框或者在你身边一开口，又不知道自己能说什么，自己不管说什么好像都显得特别苍白，好无力，真特别无力。每次这个时候都觉得自己的能力好小好小，渺小的撼动不了这个世界分毫，但又觉得自己能力好大好大，大到太多事情都是拿我作为武器刺向你。我真的已经不知道该怎么办了。希望喜欢你、喜欢我们的大家都可以好好保护好心中那份美好纯粹的爱意，也希望每一位听到的大家可以给我们再多一点点空间和信任，或许这就是我们此刻能够抓住为数不多可以愈合伤口的微光。也希望我们可以通过我们笨拙的陪伴和坚持，一起摸索出属于我们的未来。不要松开我的手。风雨过后，我们一定会看到彩虹的，好不好？好，希望吧，可以看到彩虹。确实感觉就是对于我们来说，就像朱一新说的那样，很多一些东西压得有点喘不过气来了，也可能是因为我们现在对受了更多的关注吧。有好也有坏，确实也有更多的人喜欢我们了，但是确实也有更大的恶意面向我们，所以希望不管是我们还是大家，希望我们都可以努力去屏蔽掉这些声音吧，然后也要好好的拉紧彼此的手。你们要不拿麦说？想要的太多了啊！